第二十课，金鸡窝。一、听力。第一部分。第一到五题，请选出与所听内容一致的一项。现在开始第一题。一、近日，假冒劣质酱油横行市场，究其原因，酱油的好坏优劣，广大消费者很难辨别，不法分子就利用这一点，不择手段进行非法生产，鱼目混珠，以假充真，坑害消费者。二，那年父亲因病医治无效，与世长辞，他在悲痛之余，除发奋读书外，为奉养母亲还需觅一份工作。适逢邮局登报招考邮递员，他便报名应试，侥幸被录取。于是他一边工作一边读书，虽然紧张，却也不觉得苦。三，红噪鸟以搭建奇异的面包烤炉而著称。所谓面包烤炉，并不是真正烤面包的，而是红噪鸟所建的椭圆形鸟巢。鸟巢呈红色，坚硬结实，形状像炉子，当地人称它为面包烤炉。红噪鸟也因此得名面包师。四，面试官说他们那儿需要的是高级管理人才，问李辉除了自己的本行外，对其他行业还有什么了解。李辉心中暗想，今天面试八成要砸锅，好在平时常看报纸杂志，对当前经济形势变化趋势略知一二，于是便想到哪儿说到哪儿。五，他是收藏家，然而他的收藏品并不是在豪宅密室里，而是在名胜古迹之间，青山绿水之畔。瑞士最好的宾馆是他的，纽约曼哈顿也有摩天写字楼归他所有。他的大名是卡尔·海因茨·基普。第二部分，第六到十题，请选出正确答案。现在开始第六到十题。第六到十题是根据下面一段采访。严老师，家风是中国人长久关注的一个话题，今天您能不能在这儿跟我们一起分享一下您的研究成果？好啊。还是请您先给我们说说什么是家风。家风指一个家庭或家族在长期的生活中逐步形成的被家庭家族成员认可而且共同遵守的生活方式、生活习惯、审美观点、价值取向、精神追求等等方面的总和。那看来家风对每个家庭成员的影响都是巨大的。对，长期生活在一个特定的家庭，耳濡目染，每个家庭成员必然会不知不觉地受到家风的影响，言行举止、性格气质必定会带有这个家庭家风的特征，也会自觉不自觉地朝着家庭所希望的方向发展。良好的家风可以使家人朝积极的方向发展，不良的家风会引导家人走上邪路。家风对我们每个人都是一种无言的教育，影响每个家庭成员的心灵，特别是孩子。我们发现有时候孩子有了问题，家长会责怪孩子，责怪老师，也许家长最应该的是反省一下自己。您说的没错。我想家风对社会的影响也是不可忽视的。对，因为家庭不是孤立于社会之外的，
家庭和社会生活息息相通，家风好会对良好社会风气的形成发挥积极的作用，家风不好会给社会风气造成污染。确实如此。古人历来重视家风的培养建设，把家风的延续看作是很严肃的事情。那古时候家风的传承有什么方式啊？有的家庭靠言传身教，还有的家庭以家训的方式形成文字。比如宋朝史学家司马光就给儿子写过一篇短文，告诉儿子即使生活富裕了也要节省，还要把节俭的家风传给子孙后代。宋朝政治家包拯把家风视为家族的头等大事，他的家训只有37个字，大意是说，后代子孙为官者中，如有因贪污而撤职的人，死后不许埋入祖坟，如违背了我的志向，就不是我的子孙后代。真是旗帜鲜明啊。六，以下哪一项是家风具有的特点？七，家风对每个家庭成员的影响是怎样的？八，家风不好会对家庭成员产生怎样的影响？九，家风与社会风气之间是什么关系？十，关于古代家风，下列哪项正确？第三部分，第11到17题，请选出正确答案。现在开始第11到13题。第11到13题是根据下面一段话：亲情在我心中一直占有重要的位置，普天之下唯有父母为子女付出而不求回报。在我成长的过程中，父母给了我很多指导，可当时我总是不明白他们的苦心。记得小时候，我特别喜欢看动画片，常常窝在家里不出去，一看就是一整天。妈妈在旁边看着心疼，提醒我要爱惜眼睛多运动，把我唠叨烦了，我就会冲妈妈发火，完全不顾妈妈的感受。直到后来戴上了厚厚的眼镜，我才后悔。那时候咋就不听妈妈的话呢？我们就是这样，每逢路走歪了，父母好心来管，就会习惯性的反抗。还有人更过分，把父母的付出当作是理所当然，甚至认为是父母把自己带到了这个世界上，就应该让自己从小浸泡在幸福之中，生活的无忧无虑，好像是父母该自己的。十一，关于父母可以知道什么？十二，说话人后悔什么？十三，有人更为过分的行为指什么？第14到17题是根据下面一段话：一只兔子常常大晚上的抱着膝盖坐在树下欣赏夜空。月亮圆时，
他很快乐。瞧，月亮像一面镜子，多美啊！月亮缺食，他也很快乐。哈，月亮像一只美味的香蕉，真有趣。月亮隐蔽在乌黑的云团后面，他仍然快乐。看，星星代替月亮来陪伴我了。神见这只兔子如此爱月亮，就对他说，既然你喜欢月亮，我就把月亮送给你。兔子高兴极了，您是说从此以后月亮就属于我了？对，它只属于你。兔子高兴得都快哭了。然而没有多久，快乐的兔子就变得不快乐了。月亮圆时，它担心月光会招来与它争夺月亮的对手。月亮缺时，它疑惑是否有人偷走了一块。乌云蔽月，他生怕月亮被云夺走。总之，兔子变得心事重重。兔子问老树，为什么我得到了，反而不快乐了呢？老树回答，因为你总是在想，这是我的月亮。对呀，月亮不属于我的时候，我是真心的欣赏它。我得到了月亮，就有了独占它的欲望。其实，从前的月亮和现在的月亮没什么区别。嗨，这不就是贪婪带来的苦恼吗？兔子彻底醒悟了。14，兔子怎么看待月亮？15，神把月亮给了兔子，兔子是什么心情？16，得到了月亮的兔子为什么变得不愉快？17，兔子最后悟出了什么道理？